恢复移动硬盘数据，大家好，今天我们收到一个东芝的2TB 的移动硬盘。这个盘的问题是它摔了一下，当时通电正常，觉得没什么问题，然后过了1-2天就直接就坏掉了，就咔咔响。插上去之后咔咔响，然后识别不了，里面有些资料需要恢复出来。像这种摔的话，我们要看它这个外观的变形程度啊，像这种盘体稍微厚一点的还好，一般不会有什么特别大的变形。像那种1T 的这种薄款的就比较容易变形啊。像这种摔坏的话，一般是磁头摔坏了。最不希望发生的是，就是这个磁头摔坏之后和盘片产生接触，划伤盘片，这样的话就比较麻烦。通常情况下都是可以恢复的，因为磁头比较脆弱，摔的话一般是很容易就会被摔坏。我们只要更换一个正常的磁头就可以了，但是一般都会有这个盘片的坏道的问题啊，所以说这个盘恢复完之后还是不能用的，这个盘也就彻底报废了。接下来我们就先把这个盘拆开看一下里面情况怎么样。正常的话，我们就换一个正常的磁头上去，然后再处理电路板，最后把数据恢复一下。打开硬盘盖子看到之后，肉眼看不出什么问题来，但是通过这个荧光笔的荧光筒照的话，可以看到一些小小的斑点。初步估计这个盘应该是有一些划坏的情况。我们把磁头拆下来再看一下，在显微镜下面可以看到这个磁头前端的感应组件外观整齐，没有明显的变形。感应模块上没有污染的痕迹。通过这个情况，我们可以推测出来这个盘的情况没有什么大的问题啊。那接下来我们就更换一个正常的磁头上去。现在这个盘体就处理好了啊。那接下来我们就准备电路板。这个电路板是这个 USB 接口的，我们要把它改一下，改成这个换一个 SATA 电路板，通过这个 SATA 接口进行这个数据恢复啊。因为这个原版上的 ROM 芯片保存了硬盘启动一些需要的参数，所以说就需要把这个 ROM 芯片转移到这个 SATA 电路板上去。好了，这个芯片已经转移过来了，我们就把它上回到盘体，准备通电测试。刚刚在转移这个焊接这个芯片的时候，看到它这个芯片是已经被焊过了，应该是他之前找人处理过，可能是看到视频里面说换了电路板，怀疑是不是电路板的问题。其实这种通电咔咔响的都不是电路板问题，都是磁头坏了，所以说它更换电路板是没有什么作用的。好了，现在把它接到这个端口。然后我们给硬盘上电啊，上电后很快就绪了，直接进入工厂程序。很多参数没有识别到，我们退出再识别一次啊。现在识别正常，我们就把固件备份一下，然后我们就进入数据恢复的环节啊，创建镜像任务。然后首先还是要把这个磁头位图映射分析一下。这块硬盘是2张盘片，4个磁头，共4张盘面。分析这个映射的目的就是分析出来哪些存储范围的空间归哪个磁头所管。到时候可以独立的去读取相应盘面的数据。分析完成之后，我们就看看目录浏览，看能不能展开看到一些东西啊。在0号面的位置感觉不是很好，复位之后可以读取到了，可以读取到一个分区表 PPT 格式的。那这个不管了，我们就直接开始啊。这边可以看到这个读取的速度有70兆左右每秒，情况还可以的。现在可以看到它已经停下来了，碰到了一些坏道什么，可以看到这些跳过的黄色的区域一般都是有坏道的部分，碰到一个错误之后它会跳过一部分区域，这样把那些正常的区域先读取出来，然后再读取那些有坏道比较缓慢的部分，这样通过这样最终的修补的方式把整个有效的数据全部恢复出来。好，那今天这个就是一个摔坏的2T 的移动硬盘的数据恢复的过程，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留言或者私信啊，谢谢观看。